随着现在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，汽车越来越多，几乎每一家都会有汽车。汽车一旦多了，就涉及到一个报废的问题，因为汽车到了一定的使用年限或者是行驶里程，它的性能都会下降，就跟人的生老病死一样，汽车也是要经历报废的阶段。以前在中国有专门定制车辆报废制度，一般以15年为期限，强制性的报废，所以有些车子即使没有怎么开过，到15年这个节点也会被强制报废。这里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会造成资源浪费，明明有些车子还能继续使用，可是触碰到了15年这个限制就必须被报废了。所以后来国家就采取了比较人性化的政策，2013年对于非运营的小微型客车和大型轿车将不再有15年的限制。但是如果当车辆行驶到60万千米的时候，国家就会引导车主进行车辆报废。这样子的话，对于一些质量比较好的车子，车主爱护的比较好，这样子可以多陪伴车主一些日子，也不会造成资源浪费。但是千万不要以为这样你就可以和你的车子相伴一生了。即使国家出台了这些政策，车子每年也要经历年检等考验，要是车子的性能不达标的话，还是会被强制报废的。按照国家的规定，如果持续3次不年检或是年检没有通过的车辆就会被强制报废。其实就算不强制报废，你的车一般也开不了那么久，车开久了一般零件都会有不大不小的损害，而且有些品牌的车没有几年就停产了，你要想换零件都找不到地方换，那就只能作为报废车处理了。还有一点，随着车的使用时间越来越久，保险费用也是越来越高，所以想要和车一起慢慢变老还是有点困难的。